圣诞树怎么画才好看？我们可以先在上面画出一个五角星，画上树的样子，然后我们来画上上面的装饰线。我们来给我们的圣诞树涂上颜色，黄色涂上星星的颜色，紫色涂上丝带的颜色，我们画上蓝色和红色的圆球，画上绿色的树，我们把树涂上绿色，最后我们用棕色画上树的颜色。像这样，我们的圣诞树就已经完成了。